飞机失事后，为何乘客不能跳伞逃生？在现代交通的广阔天空中，飞机犹如一只巨大的银鸟，载着人们的梦想与希望，穿梭于云端之上。它的速度与便捷，让无数人选择了它作为出行的首选。即便是在科技如此发达的今天，飞机失事仍然是一个让人闻之色变的话题。当那架巨大的银鸟在万米高空遭遇不测，我们不禁要问，为何在生死攸关的时刻，乘客们不能跳伞逃生？让我们先来了解一下飞机的构造和飞行原理。飞机在高空飞行时，周围的气压和温度都极低，而且气流极其不稳定。在这种环境下，即便是最专业的跳伞运动员，也需要经过严格的训练才能安全跳伞。而对于大多数乘客来说，他们并没有这样的专业训练，贸然跳伞只会增加伤亡的风险。再者，飞机在失事时往往伴随着各种复杂的状况，如机体破损、起火、失去控制等。在这种情况下，即使乘客们有跳伞的意愿和勇气，也很难找到合适的时机和条件进行跳伞。此外，高空跳伞需要一定的高度和速度，而飞机在失事时很可能已经失去了这些条件，使得跳伞变得更加困难，甚至不可能。除了上述因素外，飞机上的降落伞数量也是有限的。通常情况下，飞机上只配备有少量的降落伞供机组人员使用，而不是为所有乘客准备的。这是因为降落伞的携带和使用都会增加飞机的重量和复杂性，从而影响飞机的性能和安全。因此，在飞机失事时，即使乘客们想要跳伞逃生，也可能因为没有足够的降落伞而无法实现。那么，为何机长在飞机失事时不选择让乘客跳伞逃生呢？这其实是基于多方面的考虑。首先，如前所述，乘客们普遍缺乏专业的跳伞训练和技能，贸然跳伞可能会造成更大的伤亡。其次，机长作为飞机的最高指挥官，需要对整个机组和乘客的安全负责。在紧急情况下，他必须根据实际情况做出最合理的决策，而不是简单的让乘客跳伞逃生。此外，机长还需要考虑到飞机失事后的整体情况。如果飞机在空中解体或起火等严重情况发生时，机长会尽可能的选择迫降或采取其他应急措施来保障乘客和机组人员的生命安全。在这种情况下，让乘客跳伞逃生可能会增加整体的风险和不确定性。为了确保飞行的安全，航空公司和相关部门在飞机起飞前会进行一系列严格的检查和准备工作。从飞机的机械性能到机组人员的资质和状态，每一个环节都会受到严格的监控和评估。尽管如此，仍然无法完全避免事故的发生。有时候，一些看似微小的疏忽或故障就可能导致严重的后果。当飞机失事的噩耗传来时，人们往往会陷入极度的悲痛和震惊之中。在悲痛之余，我们也应该反思和探讨如何避免类似事故的再次发生。通过深入分析事故原因，加强航空安全管理，提高乘客和机组人员的安全意识和技能等措施，我们可以为未来的飞行安全筑起更加坚实的防线。飞机失事后，为何不让乘客跳伞逃生，是一个复杂而多方面的问题。它涉及到飞机的构造和飞行原理、乘客的专业素质和技能、降落伞的数量和分配，以及机长的决策和责任等多个方面。在面对这样的悲剧时，我们应该保持冷静和理性，从中吸取教训，并采取措施来防止类似事件的再次发生。